他高傲但是宅心仁厚，他低调但是万人敬仰，他以英国人的身份在大清官场傲视群雄，官至一品，同时在大英勋章爵位拿到手软。他究竟是先进文明的使者还是列强的代言人，众口不一，但可以肯定的是，所有人都在背后叫他大清总督。罗伯特·赫德，一个在列强环顾、汉族封疆大力崛起的晚清官场上屹立半个世纪不倒的英国人，他担任大清的海关总税务司长达48年，是大清帝国正一品大员，死后追授太子太保，也是大英帝国从男爵爵级大十字勋章 GCMG 获得者。What does GCMG stand for? God calls me God.他以海关总税务司为基点，插手了大清的财政、军事、外交、洋务、邮政等各个领域，堪称是影子总督。在一些人眼中，他是帮助中国走向近代化的文明使者，是帮助大清与列强抗争的国际友人；而在另一些人看来，赫德以海关为工具，帮助列强瓜分中国，是帝国主义的代言人。赫德为什么能获得包括慈禧在内大批满清权贵的信任？他的权势又到底有多大？对于这样一个人，我们又该如何评价？大家好，我是咸木鱼，这是我真实系列视频的第36期节目。我相信那些活在纸面上的人物也曾有过一段丰满的人生，本期视频我就来聊聊我眼中最真实的赫德。相比较 God Call Me God 先生日后的荣耀，他的起点并不高。1835年，距离林则徐的虎门销烟还有4年，如日中天的大英帝国正在想尽一切办法撬开中国市场的大门。罗伯特·赫德在这一年出生在了英国北爱尔兰一个小商人家庭，家境不太行，那就只能努力做题。15岁那年，成功考入当时刚刚开门的贝尔法斯特女王大学，然后年年都是奖学金获得者。以他的条件，毕业之后留在英国或者去印度等殖民地都能有光明的未来。那赫德一直对神秘的东方帝国充满兴趣，早在大三那年他就差点辍学跑去大清当传教士，但由于舍不得毕业证才没有争取。在他毕业前夕，英国外交部刚好想招募一批送去大清的应届生，于是他立刻递交了申请。理论上这种好工作需要考试，但赫德获得了免试录用的待遇，因为学校给他的推荐信上写着 Thesis 1850 1851 1852 and 1853年最高奖学金获得者，逻辑、拉丁、自然史和法理学4项学科奖学金持有者，哲学大师詹姆斯麦考什的得意门生，贝尔法斯特报优秀作者，学霸放在哪个国家都是受欢迎的。1854年，赫德离开英国前往大清，他在外交系统内工作了5年，在积极出色完成了本职工作的同时，还在业余时间大力学习中国传统文化，对45经都有一定研究，获得了中英两国领导的交口称赞。1859年，由于红兵起义等战乱影响，广东沿海走私猖獗，广州粤海关的常关收入已经从过去的40多万两骤降到了18万两左右，于是时任两广总督劳崇光找上了赫德，希望这个24岁的英国人能够帮助他们建立一个新海关。显然在当时大清不少官员眼里，洋人那是全能的，但赫德对自己几斤几两心知肚明，他谢绝了劳崇光的建议，然后给当时正在上海筹办新海关的李泰国写了一封信。李泰国既不是中国人也不是泰国人，他也是个英国人，是大清首任海关总税务司。1854年前后，大清接连经历了太平天国以及上海小刀会起义，英法等列强出兵帮大清镇压起义，而作为回报，他们获得了上海海关的控制权。大英帝国作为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资本主义帝国，列强中的列强，自然就获得了首任海关总税务司的位置。在李泰国的邀请下，赫德放弃了大英领事这个人人羡慕的铁饭碗，下海进入了中国海关。作为第一代海关总税务司，李泰国的业务能力不容置疑，几年时间就在大清搭建起了一个近代海关系统的框架。但他有一个致命的毛病，就是帝国主义者心态太重，太过轻视清廷。1861年1月，恭亲王奕欣邀请李泰国进京议事，但一直等到3月份才知道李泰国已经自己给自己批准了一个病假，回英国休息去了。当时正值第二次鸦片战争的紧要关头，李泰国的这种行为让自己的两个上司，负责总理衙门事务的恭亲王奕欣以及英国公使普鲁斯等人都非常恼怒，于是决定由赫德和他的同事费子洛暂代总税务司的职务。这一年6月，赫德到达北京拜见恭亲王，谦逊有礼，熟悉中国文化的他很快俘获了奕欣的芳心。当时距离辛酉政变还有几个月时间，28岁的恭亲王尚未达到权势顶点，但在咸丰跑路去避暑山庄的情况下，他已经是北京权势最大的一个人。赫德在日记中写下了他第一次见到奕欣的情景，说恭亲王威严的表情下有藏不住的害羞。而随着他们谈话的深入，奕欣很快就放下了尊严，开始变得随和与热情。赫德在北京停留了2周，等他离开的时候，奕欣对他的称呼已经从赫大人变成了咱们的赫德，和他平级的费子洛连中文都说不溜，根本没能力和赫德抗衡。于是阻碍赫德前进的就只剩下了正牌总税务司李泰国，而李大人很快就要因为傲慢
把自己作死了。在镇压太平天国的过程中，义兴、李鸿章等人见识到了洋枪队有多好使，于是都提议要多买点洋枪洋炮，壮大清军的战斗力。赫德一听，啊，这是个好买卖啊，赚点军火费是小事情，关键是能让大英有机会控制大清军队。于是他飞速起草了一份计划书，内容涵盖了要买哪些装备，从哪里买，一共需要多少钱，以及能够从哪里弄来这些钱，甚至还有好几档价位的采购方案以供选择，由不得义兴等人不服。方案获得批准后，赫德立刻写信给了自己正在英国养病的上司，希望他出面采购军舰。李泰国接到信后，身上的病立刻痊愈，他早就幻想着要当中国总督，决心要借此机会控制这支舰队。在未经许可的情况下，李泰国擅自以清政府的名义和参加过鸦片战争的英国海军上校阿斯本签订合同，规定阿斯本是舰队领袖，听从大清皇帝命令，但这个命令只能由李泰国传达，而如果皇帝命令有问题，李泰国则有权利拒绝传达。这份合同让清政府勃然大怒，但又没本事砍掉李泰国的脑袋，就只好额外抽了一笔遣散费，遣散了阿斯本舰队，然后将李泰国革职。1963年11月30日，赫德在李泰国滚蛋的当天就接替了他的位置。由于太过年轻，位置得来的又太过容易，赫德甚至产生了一种空虚的感觉。这一年的平安夜，在上海遥望故乡，写下了一篇结合了网易云和凡尔赛的日记，说：“我感到又忧伤又沮丧，为什么呢？我的生活已经取得了非凡的成功，29岁不到就身居一个机构的首脑。”而在网易云之后，他又迅速变得激昂，说：“10年前我离家出发，获得了一个年薪170英镑的职位，现在我一年赚4000英镑，只要我喜欢，我还能获得更多，爷不靠别人，爷是海关首脑。”29岁的赫德没有吹牛逼，海关首脑的宝座确实能让他获得更多，甚至多到远超他的想象。相比目空大清的前任，赫德对大清非常尊重。接替总税务司职位后，他反复下发文件，强调海关的员工是大清政府的员工，领大清的薪水就要当中国政府的仆人，不能有优越感，要当中国官员的兄弟，当中国百姓的同胞，最好有事没事还能多喊几句，我实在是太爱中国了。但与此同时，他也反复强调，海关官员虽然隶属大清的海关监督，但一定要尽全力提高自己的业务能力，然后影响大清官员的决策，要让自己成为那个隐藏在幕后的实际决策者。汉弗莱爵士听了直呼内行。太平天国运动后，大清朝廷的权力逐渐转移到地方督府手中，清廷的主要矛盾变成了日益增长的赔款与借款需求与农业国落后的财政收入之间的矛盾。而在这个时候，赫德来了，带着他的海关和丰厚的关税来了。在他以及列强军舰的努力下，大清开放的口岸越来越多，海关数量也随之增加。1865年后，大清赫德海关集团基本每年都会开一个新的分公司，直到开无可开。海关税收的金额也在不断飙升。赫德上台的第一年，大清海关税收是794万两。到了1904年，赫德退休前夕，这个数字已经变成了3021万两。海关税收已经成为了大清中央最为重要的财政来源。赫德也由此成为了大清真正意义上的财政部部长，并且逐步插手了鸦片、离京乃至田赋在内的其他税务收入。他甚至一度谋求过铸币权，想在上海建立铸币总局。若不是同样想要这项权力的地方督府们玩命反对，赫德差点把他的海关变成了大清财政部。这事儿虽然没成，但总税务司先生对大清其他主权的控制非常成功。在外交上，赫德先后在不同程度上参与了大清60多项条约的缔结。大清的对外条款内容基本就4个部分：开门、割地、赔钱、外加借钱。赫德作为大清事实上的财政部长，了解大清财政能力，熟悉中外各国国情。列强希望赫德参与外交谈判，帮助评价大清的赔钱能力，而清廷由于无能，也巴不得赫德加入，帮忙评估自己能不能赔得起钱。而赫德在不断扩大海关权力的过程中，也不可避免的触动了其他列强的利益，毕竟多收的关税都是列强交的，因此也很乐意在外交上给予他们一定好处，换取他们的支持。赫德深知大清朝廷根本搞不懂复杂的国际法条文，也缺乏近代国家主权意识，因此只要满足大清天朝上国的虚荣，维持住名义上的天朝朝贡体系，很容易就在条文细节上骗过大清。比如在参与与葡萄牙的澳门谈判时，赫德就劝说葡萄牙人同意大清在澳门派遣官员，并且将条约中大清不愿意接受的永续统治等词语改成了永续管理，最终成功哄骗大清卖掉了澳门主权，任凭张之洞喊破天都不好使。但大清并不觉得这是多大事儿，甚至还对赫德愿意参与谈判感恩戴德。执掌总理衙门的恭亲王奕欣就曾说过，有了赫德参与，此后外交就好办了。庚子年间，八国联军打进北京城，慈禧太后带着光绪皇帝跑路，随后签订了中国史上赔款数目最大的辛丑条约。早在条约签订前，赫德就算清了大清的财政收入与赔款能力，然后替列强制定了一份索赔方案。后来正式条约的内容和赫德写的方案几乎一模一样。已经从两广总督变成湖广总督的张之洞拼命上奏举报，说这赔款数目这么精准，全是赫德出卖的，咱可别再让他掺和这些事儿了。但还是
不好使，毕竟大清的谈判代表是庆亲王奕匡和李中堂。当初李泰国因为尝试控制大清海军被开除，继承了他位置的赫德还是没有放弃这个梦想。1873年，日本入侵台湾，大清受到刺激，又打算买舰队。在赫德的积极运作下，筹备舰队这个差事落在了他和李鸿章手上，而这支舰队就是后来的北洋舰队。赫德上下活动，拼命想让英国人郎威里担任北洋提督，可惜郎威里不愿意放弃自己大英海军的光明前途，犹豫磨蹭，外加李鸿章想独掌北洋控制权，拼命抵制。郎威里最终只成为了副提督。除了试图掌控北洋海军，赫德还在此期间曾提议建立一个新的机构，叫海防总署，由他担任总海防司，由英国人实际管理舰队。大清只在名义上只派一个海防总督做吉祥物。赫德干这件事是在1987年，太早了，要是晚上20年，多给庆亲王奕匡塞点钱，弄不好真能成。作为诞生在第一次工业革命发生地的英国人，以及掌控了大清财政命脉的海关总税务司，赫德在朝着中国总督梦想迈进的同时，也积极推动了大清帝国的体制近代化。早在1864年，在他上台之初，他就上书了一份《局外旁观论》，以一个外来者的身份，在多个领域向大清提出了改革建议。1884年中法战争后，他又上书了《续旁观论》。1898年戊戌变法前后，还有一篇《旁观末论》，算是为大清改革事业操了半世纪的心。而在此期间，他也确实出钱出力，在很多方面帮助了李鸿章、张之洞等人的洋务事业。他一手在中国建立了一套近代邮政系统，并且出钱扶植起了同文馆，让后来的北京大学没有过早夭折。因此，赫德被很多人评价为中国近代化先驱，是中国人民的朋友。比如曾在大清海关工作过的威尔特，就在《赫德与中国海关》中说，赫德在他76年的寿命里，有52年的时间用在了通过海关提高中国的福利。还说，义和团运动后，他为了支持蒙受耻辱的中国，忠诚地留在北京。尽管自己病魔缠身，而且忍受外界巨大的压力，但他还是坚持工作岗位，因为他相信屈服就会损害中国的主权。由于赫德以及他的海关确实为了维持大清做出了卓绝贡献，一直到民国都有不少人夸赞赫德的功绩。1922年，刚刚诞生不久的中国共产党提出要收回海关权力，胡适立刻高喊：“人民只觉得租界与东交民巷是福利，外币是金不换的货币，总税务司是神人，海关邮政权在外国人手里是中国的姓氏。”但赫德不管为洋务、为大清财政做出了多大贡献，都称不上为这个国家以及这个国家的国民有什么帮助。回头看赫德的一生，他确实是工作辛劳、鞠躬尽瘁，担任总税务司48年，回国的次数屈指可数，从大英如日中天一直干到了日不落帝国太阳下山为止。而他组建的海关机构号称是当时大清乃至全世界最清廉、最高效的机关，事实可能确实如此，但他这个高效清廉的海关是一个彻头彻尾为英国以及其他列强服务的机关，存在的目的就是通过不平等条约保证列强控制进出口，让中国逐步沦为殖民地，而支付的一点点关税无非也就是为了让清廷还有能力可以镇压起义。赫德维持海关廉洁的手段主要就是高薪养廉，但这份压榨中国人民获得的高薪，中国人自己是享受不到的。赫德的海关只在出于礼貌的前提下聘用少量中国人担任底层工作，所给予的薪水也与洋人天差地别。普通洋人进入海关起步工资就是月薪150两，而华人要干30年才能有这个薪资。至于其他类似发房子这种好事情，华人更是想也别想。而赫德自己虽然确实很少有贪污腐败的事迹，但作为一个多次替大清采购军火的人，获得的合法回扣就已经是天文数字。比如北洋舰队，大清向英国商人支付了500多万两，赫德和他的心腹丁登干拿了3.5%，20多万两的回扣。在赫大人心中排第一的，首先肯定是他的个人权势，其次是大英帝国的利益，然后再是有资格瓜分中国的各国列强。他在中国洋务运动中所做出的一切努力，主要的目的不是促进中国发展，而是保证大清政权别崩溃。毕竟大英帝国并没有能力像对待印度那样将中国完全殖民化，维持住一个大清这样腐朽无能的政权，才能帮助赫德谋取自己的权势，也能更好地帮助大英索取中国的财富。1911年9月20日，赫德爵士在英国去世。在他死的20天后，辛亥革命爆发，大清覆灭，但他留下的洋人海关却历经了北洋政府与蒋介石南京政府一直存在，一直地位超然，直到新中国建立。他28岁当上总税务司，此后半个世纪屹立不倒，在大清与西方列强中左右逢源，差点成功将自己的宝座传位给了自己的儿子或者女婿。从这一点来说，赫德确实是一个手腕高超的政治人物，但他所做的一切，不管从哪个层面看，都不值得现在的中国人任何的称赞。